程程，你来猜吧。好，我猜，。阿姨来画一次不？阿姨来画了吧。不，来，你在我这个地方画，要么是点睛之笔，要么就是像周深一样，不添乱。好，来，预备，开始。 来，小鸡，我还没睁眼睛啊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真是天乱！来两个，好，周深，有点有那味了。那是什么？不像周深，你在干嘛？ 妈，你画的啥？这是个啥？派，对，数学题。这如果理解是一条鹅在竹子里。一条。看一下，看一下，看一下，这什么？没事，让他先猜。浪哥让我仔细的看一下，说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狼狗仔细看了一下，确实看不懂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我要不看那几个字，我也不知道这是什么。我也是。等一下，这下面这是我妈画的诗。是最后，妈妈加阿姨秉承了一句话：不添乱。 这叫不添。所以这只是展现了阿姨的画工，但是我也跟你们没有关系哈。来，这样先重点看一下周深画的。我们刚才有提醒过，周深画的是。如果我们干嘛的话，我们干什么？画第一句嘛。对。对呀。咋了？那这是啥呀？第一句。你想一下那个的。第一句。这是什么？不说的，看提醒看明显。竹竹，三样。对，这不是椰子树吗？我其实想画的是。 你看看他的那个左右顺序，左右很重要。这第左右很重要。对，所以我跟你讲，你先告诉一下哪里有鸡，哪里有鸭。这样我画的就是鸡鸭。哎，我在第那么短的时间，我画了一个左手抓了一只鸡耶，你看。我都看到你没看见那是。这是鸡呀，其实只乍一看有点像个音符。我们的鸡其实就缺个这个。来不及画，但问题是小菊开始画右手的时候，右手直接从左手的根部长。你能不能就是给他来个身子？周深画的是啥意思啊？第一句啊。 风吹着杨柳，你太高估我了，我只会那一句啊。反正这真不知道，偏偏这首歌不应该画第一句。我们再定一次规矩，我们再定一次规矩。如果是特别红的歌的话，一定要唱高潮部分，好不好？对对对。而且杨柳确实有点像椰子树。对，这个很像杨柳，就是这种啊。画像杨柳。姐，你画就更猜不出来了。